好，今天我们要来开箱一个耶路撒冷的有趣的景点是什么呢？就是耶路撒冷的植物园。这边走上去呢是一个音乐厅，我们之前有在这里听一个耶路撒冷管弦乐团的表演。然后呢，旁边就是一个咖啡厅，它的评价不是很高，可是我每次都看到很多人坐在这边，我也想要坐在这边，因为它的风景实在是太好了，它可以看到一个美丽的湖。然后呢，今天有一个特别的活动，就是我们要去看樱花。门票是40 shekels， 合台币大概是350。耶，我们进来就看到了赏樱花的地方。这里就是植物园所有的樱花吧，很特别了。然后这边有卖一些日式的寿司，这里可以借和服。这一个植物园呢是1985年由耶路撒冷市长 Teddy Kollek 所成立的。这一个耶路撒冷市长呢，他做了很多事情，因为1967年当耶路撒冷东西合并为一的时候，他就开始发展很多文化艺术类的东西，就是要提升耶路撒冷的这个城市的居住性。那他做的事情呢，包含建立以色列的博物馆，还有以色列的圣经动物园，还有我们都知道的大卫塔的翻修。那还有就是这个植物园，那我觉得蛮有趣，因为这植物园的成立的时间是1985年。大家知道吗？我查了一下，台湾的植物园，台北的那个植物园呢，是在1921年的时候就成立。然后台湾的第一所大学是在1928年的时候成立。可是呢，其实耶路撒冷虽然说1985年才有自己的植物园，它是在建国之前，在1925年的时候就有了大学的成立，所以间隔60年的时间其实是没有植物园的。从这个角度上看过去，应该就会觉得说，哎，好像不是在以色列。终于轮到我租和服啦！OK， 这是植物园的地图，有兴趣的话可以暂停来看。那圣经的植物都集中在紫色这一区。这个月的花。来看公园对不对啊？是不是啊？小火车来了，每半小时一班。可是我们刚刚已经知道了，就是那个要开之前的10几分钟，人都已经坐满了，所以这次要早一点上车。我们提早15分钟上车，然后车厢已经是30%满。开车了，第一站，我们先经过了日本的花园，还是有很多人在排队呢。他说 sakura， 因为在希伯来文樱花，他就直接用那个日文就是 sakura。哇！然后正在修的日本神庙。
回来了，15分钟，蛮好玩的，看了一圈。现在从小火车上下来了，正在步行前往圣经植物区。但是我们先被这个看起来很像面包树的大树吸引了，好胖的树干哦！开始了圣经路线，这里是杏树，但这个是不是荆棘呢？它的看板只有希伯来文，其他语言的是空的。但总之呢，这是一棵开心果树。我觉得它圣经园区有点可惜，因为看它这样子的介绍是很多我会想要好好拍的圣经植物，像是从一开始就有荆棘啊、小麦、葡萄、开心果树、石榴、无花果、苹果、芦苇、杏花、香桃木、枫茄、橡树，很多有趣的东西，还有什么黎巴嫩的香柏树啊，还有豆荚树，然后野枣，还有橄榄，这些都是大家想要看的。现场要找到想要看的树，好像有点难度。你记得我们之前有去过动物园，耶路撒冷的圣经动物园。可以点这边的影片哦。那你觉得同样的价格，动物园好像是70几块啦，那这里是40块门票，你会觉得看动物园比较好玩，还是看植物园呢？还是都不好玩？动物它会活着，所以你4季去看它都活着，它在。可是植物它有季节，所以对啊，你现在来，可是它不长花，得要夏天吧？那也看不出所以然来。所以应该是差别在这里啦。所以对植物没有太多了解的人就去动物园，因为如果你来的季节是这些植物刚刚好在生长茂盛的时候，那我觉得就值得。不过我也看不出这边有多少个圣经植物。号称总共园区有6000个植物，6000种植物。单圣经植物除了刚刚的杏树是圣经里面的以外，还有大概10几种。就是用眼睛这样看，每个都这样枯枯的树，看不出个所以然来。对。我觉得应该差别是在这里了。换个季节再来。紫色的花是鲁冰花。昏倒了一只兔子。好了，看到的圣经植物我认得的啦，野枣还有芦苇。假的。我理想中就是我妈看到植物园的话会是这样的动作，因为我妈很喜欢花。我妈说：“你看哦，那个不是花蕊哦，那是花瓣，它自己本来就长这样子，是2D 的，不是3D 的哦。”我终于按照地图找到了枫茄，但它上面写它是欧洲的、意大利的，所以跟我之前看的好像不太一样。那如果大家对圣经植物有兴趣的话，其实在我写的那一本以色列旅游工具书里面，就有2页是专门分享圣经植物的照片还有介绍。那你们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去看，书里面也有枫茄哦。好啦，那今天开箱耶路撒冷植物园的影片呢，就先告一个段落啦。希望过几个月以后，我们再来开箱一次，也许就会有比较多的亮点。谢谢大家，大家拜拜。连小火车都下班了。